这是谁喝上的酒？大狗棍都忘了带走。是否从此金盆洗手，江湖就在家门口？有人的地方就有江湖，刀光剑影四面埋伏。都说初生牛犊不怕虎，你也该惹啊！东邪西毒，我说有人的地方就有江湖，英雄从来都黑不过，黑过去黑马路黑大国黑乱国，黑理想有抱负有追求有前途，但是你还敢亲自眼熟，来来去去三教九流出来混，要都被子挖走。有人的地方就有江湖，暗器可能是一个酒壶。如果中毒还输，就对得起天下的灯火。这慢慢。没尽头，问世间情非何物，有没有比情更伤人的功夫？好开心啊，冠军冠军，谢谢，非常感谢，希望大家用热烈掌声谢谢刘峰老师，谢谢。